大家好，我是林妹啊。咱今天包饺子啊，咱做一个彩色的饺子啊。看我这个机子，颜色好看吗？这个是用火龙果啊，打碎了的火龙果纸做出来的面包。这个黄色的是用的是南瓜，这个呢能看出来吧？这是菠菜的啊。这个呢就是原色的这个。平时咱包饺子这个原色的剂子，先给它包在里头啊。行，这就行了啊。然后咱把前后这个头不要了，再去。这剂子就是里边是带颜色的，外面包着一层白颜色的。打完了啊，看像不像都小花一样？这两边你看哪个好看，给它留在外面；哪个比如说这个不太规则的，给它放在里头成心儿。这是做的是火龙果的皮儿啊，那个南瓜还有菠菜的方法一样啊，只是颜色变了，这个方法是一样的啊。包完之后给大家看看成品是什么样的啊。包完了啊，这个是火龙果的啊，这个火龙果，这是这个黄的是南瓜的，这个绿的是菠菜的啊。挺好看的吧，而且吃起来也比较有营养。这就包完了啊，然后一会儿咱就下锅了啊，煮出来。咱天津人啊，过年就爱吃饺子。一会儿咱熟了之后就酒啊，饺子就酒，越喝越有。祝大家每天都开心啊，然后一如既往的支持我们。